观众朋友好，这里是大时局，我是唐玉。北京又有了动静，中共四中全会还没开，权力的风暴已经提前爆发。就在10月14号，王岐山旧部许传志被查，汪洋旧部刘小涛高升，纪检清人，地方换将，节奏是快得异常。更早几天，保密局才刚发文封口媒体，连胡锡进都说，体制内的人越来越不敢说话了。一查一声一封口，纪检、地方、舆论三线同动，这不是巧合，这是信号。中南海正在进入决战的倒数。中共的新华社在14号报道，中共中央巡视组原副部级的巡视专员许传志涉嫌严重违纪违法，目前正接受中纪委调查。这是继中央巡视组前副组长董洪被判刑后，另外一名出身中纪委系统、与前中纪委书记王岐山关系密切的副部级官员落马。公开的资料就显示出，今年68岁的许传志是山东诸城人。早年在内蒙古工作，1982年毕业于东北师范大学中文系后进入中纪委工作。他的仕途发迹时间段与王岐山掌控纪检系统的时间段重叠。王岐山是2012年11月到2018年3月期间任中纪委书记，替刚上台的中共党魁习近平主导了反腐败运动。那许传志呢，在2016年外放到地方，转任中共宁夏党委常委、纪委书记。2018年呢，又回到中纪委后升职，任中央巡视组第1巡视组组长。因此，他被认为是王的重要旧部之一。同一天，在江苏省南京召开的江苏省第14届人大第4次会议上，现年55岁的刘小涛正式当选江苏省省长。刘小涛被认为是兼具技术官僚背景的中生代官员，早期是在广东任职，曾经担任汕头市长、潮州市委书记、广东省政府秘书长等职务。在广东任职期间，当时正值任省委书记的汪洋主政广东，他在这一时期从地市级干部晋升为省政府的秘书长，被视为是当时汪洋治下地方实务派官员中的一员。在2020年起，刘小涛跨省到浙江省，历任了副省长、省委员，还有温州市委书记等职务。外界都普遍认为，这是他在仕途上与浙江系靠拢的重要阶段。而在2023年10月，刘小涛再度跨省任职，出任了江苏省常委，还有苏州市委书记。今年5月又升任了省委副书记，兼任苏州市委书记。9月30日，他出任了省政府党组书记，并于10月9日任江苏省副省长、代省长。中共在纪检、地方政府这2条线上的密集的人事变动，显示出中共四中全会前，中共高层的权力布局正在加速调整。随着江苏、辽宁等省高层人事调整相继公布，以及中纪委系统官员再度被查，外界都普遍地认为，中共在20届四中全会召开前，正在进行着一轮针对党政与纪检系统的密集的人事布局。这些动作不仅反映出高层权力板块的重新洗牌，也让外界更专注于四中全会的真正议题。依照中共政治局9月28号的会议通报，四中全会将讨论所谓的“十五五”计划。然而呢，外界普遍认为，真正的焦点不可能是经济，而是高层权力的重新分配。时事评论员钟原在大纪元上发表了文章，说从近期军队与地方的异常动向可以看出，中共四中全会已经不可能是一场例行会议，而更像是一次高层权力博弈的关键节点。中共呢，绝大多数现任还有退休的高官，恐怕也都在急切地观望着会议的走向，而军方的立场被视为是其最终决定性的因素。他提出了3种可能的政治剧本。下面带给大家一个工商信息。最近我有一个朋友，他成功的帮助他的儿子戒掉了冷饮等不健康的零食。他给我们推荐了一个超特别的产品，那就是红海参修复饮。
朋友的儿子非常喜欢吃冷饮，我的朋友呢原本是想帮儿子换个更健康的零食，结果他儿子一吃这个红海参就爱上了。朋友自己也试了一下，觉得很不错。这个产品呢是用当地海女亲自下海采到的珍稀红海参做成的。它的配方就是90%的深海野生红海参，再加上10%的韩国红参，再加上纯天然的蓝莓原液，透过专利的发酵做成的果冻口感的口服凝胶，清爽不腥，还带点果香。红海参呢，它本身就含有18种氨基酸、天然的胶原，还有活性钙，不仅能够促进细胞修复、延缓老化，还能够补钙造血、改善气色，对气血虚弱、高血压、肝功能差或者是免疫力低下的人都非常的有帮助，很适合给长辈还有成长期的孩子、加班族。而且一盒是30支，带着走非常方便，早上空腹或者是运动后随手拆开就能吃。冰过之后吃起来口感更特别，建议您呢在我们现在还有货的情况下赶快下单，不然真的缺货就要等很久。我的朋友他怕断货，干脆一次囤了10盒。建议您点击我们描述栏的购买链接，再输入大师局的拼音，就可以享受85折的优惠。中国大陆是2盒起卖，4盒包邮，购满$70，美国本土包邮，满260加币，加拿大包邮。好了，我们回来再讲这3种可能性的政治剧本。第一种是变动最小的剧本。他说呢，中共高官们目前仍然在一起演戏，试图控制政治动荡的程度，避免出现全面震荡。但与此同时，军队方面的压力是不断的在上升，成为可能推动变局的最大因素。中原指出说，中共中央军委原有7名委员，目前呢有3个职位空缺，按照惯例是应该补足的，而且要增补1名副主席。然而，最令军方将领关注的不是这些人事的填补，而是军委会主席去留的问题。由于习近平在军中多次进行大规模的清洗他的亲信都相继被撤换，军内不满的情绪是持续累积。中原就认为，目前军队的高层主流意见是要求习近平卸任军委会主席，军队已经不愿意继续接受任意而为的整肃，也不希望权力过于集中，导致内部的动荡。如果四中全会不能对此做出改变，仍然维持现在的现状不动，不排除军队会有极端的举动。换句话说，四中全会如果没有重大的人事调整，它的政治风险反而可能高于有变动的情形。军队正在成为四中全会人事变局的最大推手。依照中共枪杆子里出政权的政治逻辑，中共军委会主席的变动往往就意味着党魁的更替。如果无法实现党指挥枪而形成了枪指挥党的局面，将直接冲击中共权力结构的合法性。因此，新任党魁如果上台，就必须同时要兼任军委主席，并做出不干预军内人事的承诺，以换取军方的支持。因此，最小变局的剧本就是中共党魁与军委主席同步换人，同时呢要获得军方的认可。至于军委会主席、副主席的补任，则主要由军方决定，而其他的中央委员难以左右。中原推测军队对现任高阶领导班子已经不再信任，因而可能会和中共退休高官联手推动四中全会的人事调整。第二个剧本就是中度的变局剧本，在这个版本当中，军委会的主席的更替已成定局，同时中共政治局常委结构也可能随之调整。中原认为，如果要在军队团派与现有高层之间实现权力的平衡，常委的人数可能会由现行的7人恢复到9人，以容纳更多的派系代表。这种安排被视为各方妥协的产物。军方呢可以获得常委的席位，以加强话语权；团派呢有机会重新回到决策层，而原有的政治局常委多数得以保留，从而维持体制表面上的稳定。中原说，
这种扩编式的调整在中共历史上并非首次出现。胡锦涛执政时期的9人常委制，正是为了维持派系之间的均衡，避免一派独大的局面。如果四中全会要是应了这个剧本，权力更迭虽然幅度有限，但却意味着中共政治局常委的集体领导的形式重新恢复，也象征着个人集权阶段的结束。中原认为，中度变局的剧本风险相对较低，同时呢，容易被各派接受。那第3个剧本就是极端变局剧本。中原警告说，如果习近平阵营拒绝让出核心权力，或者试图在中共四中全会上推举亲信接班，会议可能就演变为激烈的权力摊牌。他在文章里说，目前中共体制内部的紧张气氛已经达到了临界点。如果军方坚持要求更换军委主席，而习阵营试图阻止，则可能出现双方僵持甚至公开对抗的局面。那么在这种情形下，不排除军方采取更强硬的行动，或部分将领倒戈，从而导致政局失控。其实，类似的危机在历史上是早有先例。苏联在解体的前夕，内部的政治还有社会危机不断。1991年8月19号，苏共保守势力，包括军方还有特务机构，联合发动了政变，软禁了正在克里米亚度假的苏共中央总书记戈尔巴乔夫。但莫斯科头衔的军队刀戈，很多苏共官员也反对政变。3天后，形势逆转，参与政变的人员反而被捕下狱。戈尔巴乔夫面对无法控制的社会局势，宣布辞职，解散了苏共中央委员会，苏联共产党瞬间就解体了。这顺应了民意，也顺应了天意。不能排除中共四中全会期间也会出现类似的情况。如果中共军队的主要将官在关键时刻选择民族大义，并且一些高官愿意推动中国真正的变局，那么中共政权呢，就可能像苏共一样瞬间倒塌，中国的和平转型就将开启。中原呢，最后还总结说，虽然表面看来四中全会的官方议程仍然是制定“1055”计划，但真正的焦点是权力的重新分配。当前军队、退休高官以及地方势力之间的平衡是极为脆弱的。这3种剧本或将交织上演，无论最终的结果如何，这次会议都可能成为决定中共未来政治走向的关键分水岭。中原认为，中共军方高层目前的要求是习近平裸退，即同时交出中共中央总书记、中央军委主席还有国家主席这3个职务，以示权力彻底移交。四中全会是属于中共党内的会议，无法处理国家层级的人事任免。依照惯例，国家主席的更替必须要等到隔年3月召开的中共全国人大会议上才能履行正常的程序。因此，如果习近平在四中全会上卸任，最可能的方式是以健康原因提出辞职，先行退出党和军职，留下体面下台的空间。至于国家主席一职，则需要等到2026年3月中共的21大上才能正式的更替。在过去的30多年，中共的总书记通常是兼任国家主席，一边在对外事务中具备合法代表的身份。若新任的总书记无法及时兼任国家主席，其国际活动将会受到限制。换句话说，即便是四中全会出现领导层更替，也仅仅是权力过渡的第一步，完整的制度性的交接要等到来年的人大政协会议才能完成。此外，中共政治局常委还有政治局委员的人事调整，国务院总理、全国人大常委会委员长、全国政协主席等职位的调整，也都必须在全国人大与政协会议上才能实现。也就是说，即便是四中全会上演了全部既定的剧本，中共高层的权力重组在形式上也都实现不了，至少还需要数月时间才能真正的落定。在高层权力重组传闻与中共四中全会临近的双重背景下，中共的信息与宣传系统也出现了明显的缩紧迹象。继中共国家安全部频繁发声后，国家保密局近日也罕见的公开亮相，要求新闻单位严格执行保密审查。
根据中共国家保密局下属微信公众号“保密官”10月10号的贴文，这个机构公开点名了3起媒体泄密案例，包括地方记者未经审批使用涉密文件撰稿，中央机关报编辑引用了机密资料发布报道，还有地方电视台拍摄尚在保密阶段的武器装备画面。保密局强调，新闻媒体应成为外部势力重点监控对象的防线之一，要求对公开报道实行保密审查前置。国家保密局隶属中共中央办公厅系统，由中共政治局常委蔡奇分管，和中央保密委员会办公室是一套人马2块牌子。现任局长李兆宗同时兼任中央保密办主任。保密局的这一高调行动，显示出在中共4中全会前，中办系统正在进一步强化对舆论与资讯流通的控制力度，防止内部动向外泄。就在保密局发文3天后，10月13号，中共的大五毛胡锡进在微博上发文说，很多人如今在社交媒体上发声是越来越小心了，连体制内的人士、大学教师、民企高管都选择少说话，甚至不说话。胡锡进感叹这不是一个开放社会所应有的群体性谨声，公共舆论的面貌变得不再完整，这是互联网时代公共资讯领域的一个损失。不过，胡锡进不敢将矛头指向中共当局的控制言论，反而指向网暴，认为根本原因是社会的宽容度变低了。胡锡进的这篇贴文被认为是对当前言论环境的委婉批评，反映出体制内部人士甚至中共五毛们在舆论收紧下的无奈与自我调节。值得注意的是，截止到14号，这篇贴文仍然没有被删除。胡锡进的贴文和保密局的发声呈现出了一种微妙的呼应，一方代表政权的安全焦虑，另一方透露出宣传系统内部的表达焦虑。保密局要求全面防泄密，显示高层对政治风向的极度敏感，而胡锡进的吐槽晋升则象征着舆论领域内部紧张情绪的外溢。这种一冷一热的对照，凸显出中共在4中全会前的整体氛围，政治高压持续上升，系统内部的自我约束加剧，连长期为官方立场辩护的媒体人物也感受到了前所未有的压力。随着中共20届4中全会的临近，中共政坛正进入了一个罕见的高压与不确定时刻。从纪检系统到地方省级政府的密集人事变动，显示出中共高层正在为权力再分配做最后的布局，而军队的暗流则揭示出党内权力格局可能已经走到了重新洗牌的边缘。同时资讯系统的全面收紧与舆论领域的集体晋升，为这个政治周期蒙上了沉重的阴影。保密局的高调亮相，胡锡进罕见的吐槽，这些迹象都显示出中共体制内部紧张情绪正在不断的蔓延。就在权力与危机的交错之中，外表静默的中南海或许正在酝酿着新的变局。这里是大时局，感谢您的陪伴与思考，请订阅、分享并打开小铃铛，让我们一起在动荡中坚守真相，在黑暗中点燃希望。